冰糖梨水去火的。您喝的那冰糖梨水，好，我这个是橘子，橘子也是润肺化痰，清热的。有没有感觉您吃的这橘子跟平时咱吃那橘子有什么不一样呢？口感比较甜。这品种比较甜是吧？对。好的，谢谢您。您吃这个呢？我吃这好像是橙子，好像是橙子，您吃的是橘子，您吃的是橙子。不是对，好嘞，谢谢您。您再尝尝您那个。这个是白萝卜，应该。白萝卜，一股萝卜味儿是吗？好，那我先问一问哈，我们这个李主任，您觉得他们说的都对吗？是您准备这几样东西吗？这么一数，这可不止4样了。对，您刚才给大家尝的都是只尝了4样，是吧？啊，对，只尝了4样。也就是说呢，咱们这里边呢，就是有的没有，但是有的有，我们有可能呢，在后边说的时候呢，会说到所以呢，刚才尝的呢梨，就是说那个水的那个是梨水，这个应该是没有错的。然后呢，还有一个呢是萝卜，也没有错的。然后还有一个呢，应该是枇杷和橙子。枇杷和橙子。对。那刚才哈，我们这个有观众说，我吃这觉得是橘子，那你说吃着有点是像橙子啊，那应该就是这2样东西。这2样东西，因为这个橙子呢，确实和那橘子呢有好多相近的地方，尤其是它的口味，它呢都是那个甘甜的，而且呢它属于温性的食物，所以呢它呢把它肉打出来以后呢，确确实实是有相近的地方确有相近的地方，但是它们的功效还是有区别的。功效对，中医讲功效还是有区别的。是的，您提到了功效这2个字儿，那就是说今儿您带来的这几样东西，可不是随随便便的让大家来开胃的，是不是？来改善口感的，不是这样的，是一定都有他们自己的功效对，而且他们有一个共同的功效，就是说呢，他们都可以呢化痰止咳的。化痰止咳对，治咳嗽的，对。因为我想呢，现在呢，咱们这个季节呢，秋天了，那个咳嗽的病人、呼吸道的病人应该是比较多的了。所以我想把这几样拿出来呢，跟大家呢做一个介绍，也有一个鉴别。因为有的时候呢，这些个你如果要是吃的不合适的话呢，很可能呢会出一些问题。好的，那刚才说了这4样东西都有共同的功效，对，就都能够润肺止咳。是的但是呢，却各有不同。对。这个听着我觉得就有点奇怪了哈。这个像这个煮这个梨水，我相信我们电视机前很多观众朋友都知道，有的说要放白糖的，有的放红糖的，有的说要放这个冰糖的。到底哪一种煮梨水的方法是最正确的，可以起到润肺止咳的这个功效呢？您现在就可以拿出手机了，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我们健康北京的微信公众号，在里面会有非常非常详细的讲解告诉您。行，那咱们就先从这个梨说起吧。好的，这个梨呢，其实是有很多很多种，好比说，像有鸭梨，有那个黄果梨，有那个什么莱阳梨，还有什么什么梨，好多好多种，有的偏于甜一些个，有的偏于酸一些个，有的更沙一些个，有的面一些个，这个确确实实是有区别的。比如说像我们这个鸭梨，这是我们北京人吃的最多的。但是说鸭梨哪儿产的呢？其实呢，它是河北邯郸附近的产的。在这儿呢，我们讲呢，主要还是让它讲的是它化痰止咳的这么一个作用。吃怎么吃，或者说我们到底怎么做？就像我们刚才做的这个煮梨水，其实这是最常用的。有一天，然后呢，我呢去出诊，然后来了一个老奶奶，然后呢说带着他们家孙子来看病，说我们家孩子呢说咳嗽一直不太好，然后后来我就具体问了，到底怎么回事啊？你们家孩子咳嗽是一种什么状况啊？他说我呢一直呢就是说时间很长了。他呢痰老是呼噜呼噜的，老是特别多，我老怕他那什么，说那个说清热润肺止咳，不就是都是煮梨水吗？所以我天天的给他煮梨水喝，煮的时间很长了，喝了很多了，他仍然还是不好。我说他煮梨水，你想到了现在是什么季节了吗？当时他带他来的时候呢，是一个夏天暑热的季节，而且呢小孩呢，你别看天气热，但是小孩还拉稀，大便是稀的。并且呢，痰呼噜呼噜的。我说呢，你这种情况下呢，你去煮这梨水呢，可能呢就错了，就错了。就说梨水是可以煮的，
但是呢，不是呢一年四季都去煮的，都去煮的。所以我想呢，就是说这个梨水呢，应该是在秋冬季节的时候，天气比较干燥，它清热化痰嘛，是吧？就有清热化痰的作用，而且它是润燥的，生津润燥。我们一看到这个梨，哎，我们嘴里就会酿出来那个口水，是吧？津液，所以呢，生津润燥的。对于秋冬季节的这种干咳、嗓子干的这种效果是比较好的。但是对于其他的，好比说脾虚的、拉稀的，或者呢痰比较多、痰湿比较重的这样的病人呢，可能就不是特别合适了。首先它是有季节性的，对。其次呢，它还要因个人不同的这个体质，我们再来去选择。对，所以呢，这水果呢，有时候我主张什么呢？我主张吃应季的水果。哪个季节吃哪季的水果。我听过一种说法哈，说为什么说老人还有小孩这个季节不要大量的去生吃这个梨子呢？说它还是这种瓜果呀，还是有一定寒凉的。说一定要煮水，让它熟了以后，才能够更好的发挥它这功效。我不知道这说法对不对？我觉得应该有一定的道理，因为这个梨呢是甘微寒凉性的，确确实实它有清热的作用。但是呢，对于脾胃不好的、脾虚的人来讲，其实就不合适了。也就是说，脾虚的人呢，他呢，或者说寒痰的人呢，他呢，对于他来讲呢，应该是属于禁忌的。好多人呢煮梨水的时候比较喜欢搁糖，其实我觉得呢，这个梨本身呢它就是甜的，所以呢你在煮的时候呢，让它淡淡的有一点甜味儿，我觉得就可以了。我一般呢不主张在里边放糖，这是第一。第二呢，我觉得有的人呢喜欢呢吃梨一定要削皮啊，把皮削了，然后就是扔了啊，把那梨的肉呢给它切了，然后给它煮了。其实呢，你要是煮梨水的话，我想呢应该是连梨带皮带那核一块煮，核还要煮啊？对。我刚想说那皮我是要扔，那核肯定得扔啊。你要煮梨水的话，我觉得应该煮在一起，这样的话把它梨的整个的那个滋味，然后全都煮进去，这样我想味道应该会更好一些。但是你吃的时候不见得非得梨皮或梨核一定吃，但是主要是吃梨肉，是吧？我想呢，就是说在煮的时候最好把它呢全都煮在一起。而且呢，就一定要特别注意脾胃虚寒的，然后最好别吃。那可是说我把它都煮熟了呀，它熟的东西我是不是脾胃虚寒，它会有一定的缓解呢？我想呢，就是说这个梨的这个药性，所谓药性，有时候呢在生吃的时候，它的作用会更强一些个，但是煮了以后呢，它的药性还是存在的，并且呢，就会有所减弱，但是仍然还是存在的，所以我想呢，还是最好不吃。还是不吃。对，但是呢，当然说也有的人呢，说我脾胃虚寒，那么的话我还想吃梨，那怎么办呢？在煮的时候你可以放点生姜。当然说了，你说那个梨加上生姜以后什么味儿？你能够接受生姜那个辛辣的那种味道的话，放几颗的一两片的生姜放在一起煮，我想呢，这样的话呢，对脾胃虚寒并且还咳嗽的人，我想还是有作用的。但是实际上呢，不完全是光可以加生姜，还可以加别的。比如说，我同时呢吃的有点顶，吃的有点多，胃还有点呢就是胀的那种感觉，我可以加点山楂，配在一起也可以消食啊，然后既可以润肺止咳，又可以消食，这样的话也是可以的。另外呢，还可以加百合。百合这个也是润肺养阴、润肺止咳的，两个配合起来呢，我想对秋冬季节的这种咳嗽呢，我觉得效果可能会更好一些。好的，我们知道了，就是说，我们这种感冒后的咳嗽啊，还有这种遇到冷空气以后的这种干咳呀，对，我们日常都可以煮一点梨水，吃一点梨子。是的。但是呢，到了夏天的那种咳嗽，最好就别煮了。对，除了吃水果要应季，对吧？我们调整不同的这种身体状态也得应季。对，每个季节有每个季节不同的方法哈。是的。我跟您说，我以前还真用过这个小招，但是煮梨子，是家里人咳嗽，然后呢，我就听人说呀，说这个川贝。那一味中药哈，说这个川贝对治疗这个咳嗽有特别好的这种效果，我就大概买了有这么一小把吧，你别说那川贝还真的挺贵的，还挺贵的哈。然后呢，我就拿了大概有个10几不到20粒儿，然后切了一点梨子，然后在里面一起煮，没有在
那个火上，就在那个养生壶里面一直咕嘟，咕嘟完了之后呢，我就让家里人连那个梨子在那个川贝啊和水一起喝下去了，2天，我不知道是不是应该就不吃，是不是也应该好了？到那时候，但只有2天的时间。就完全不咳嗽了应该说他们俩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叫什么绝配但是在什么情况下他们俩是绝配呢？就是说它既咳嗽还有痰，这个痰呢不是稀白痰，而是白黏痰或者黄痰。因为川贝呢是清热化痰的，它是清热的，所以说吃的时候应该怎么吃呢？刚才你说你是煮的，其实好多人呢，他们用这个梨子是什么？是给它蒸，就把梨核给它一挖出来，掏进去，把那个川贝放在里边，放在那核的中间那儿，然后整个它蒸，蒸完了以后呢，这样的话呢，然后再吃也是可以的。但是说你要煮的话，肯定有梨水，然后就连梨带水一块吃也是可以的。我想呢，我们一般的主张呢，像这种食疗的方法呢是比较轻的时候，然后或者说呢，经过治疗，它整个的状态呢已经变好了，这就在最后收尾的时候，我觉得用这种食疗方法，我觉得还是管用的，但是最主要的，我觉得还应该去吃药，我觉得这才是主要的。原来啊，梨水的绝世好搭档就是川贝。此外，梨水还可以搭配生姜、山楂、百合等不同的东西，但是要分清症状再食用。节目开场，请观众品尝的另外3样食物分别是白萝卜、枇杷和橙子。那么这3样食物又分别适合哪种咳嗽食用呢？那我们相信很多观众朋友还有好多的问题呀，关于饮食的问题呀，关于身体调理的问题，想请教我们的李教授，也可以关注今日头条的健康北京大家说，在直播的环节里呢，向我们的李健教授提出各种各样的问题。其实呢，除了这个梨以外，我们还有其他的一些食物，也可以起到这个清热化痰止咳作用的这种食物。还有这样的好东西呢？是。那今天您带来了吗？这里有，咱们呢刚才做的这几点都有，就在那儿放着。对，咱们过去瞧瞧好。好，就是我们这个。这个刚才猜出来了，说它是那个萝卜，对吧？对，萝卜。真窜呢，这味儿。萝卜为什么好猜呢？就因为呢它的味道，所以呢它是甘辛凉的这么一个食物，它呢清热化痰、消食下气，这个呢它的那个治疗咳嗽的作用呢，其实还是非常强的，而且呢它呢生萝卜吃生萝卜，那么的话呢就是清热化痰的作用呢应该是最强的。它呢既有就是说刚才说清热化痰的作用，它还有消食导滞的作用，所以呢我们生的一般吃呢就是清热化痰，熟了说我们还可以做着吃，熟的是什么呢？就是健胃和胃了就是治脾胃了。有时候呢人呢吃的比较多，他呢这儿就胀在这儿了，于是吃一点萝卜呢就可以消食化滞了，顺气儿的是不是？对，在这儿呢我又想起了一个故事，就是说是一个谁呢？就说的是慈禧。慈禧呢，当她晚年的时候，有一次她做寿，大家伙来恭贺哈，然后于是呢，她呢特别的高兴，于是就吃了好多的食物。吃完了以后呢，过后了，她就觉得老觉得接不上气儿来，没劲儿，烦闷，而且呢就是肚子也特别胀。于是呢就说招太医。太医来了，给他看脉，给他吃了好多，说没劲儿，又疲乏，还接不上气儿来，那肯定气不足啊。于是给他用人参呀，用什么的，就上了好多的补气的。谁知道呢？吃完了以后呢，这个气儿不但说没补上来，反而更重了。于是没办法了，怎么办呢？据说呢，就是说贴黄榜，然后呢找一些民间的医生来看一看。于是呢就让民间的一个医生呢看到了这个了。他就琢磨了这件事儿，怎么回事呢？琢磨，他想明白了。于是呢，他呢就拿什么呢？萝卜，而且呢拿这萝卜籽儿，细细的研成沫，后来呢又用蜂蜜给兑成小丸儿，于是呢就给供上去了。进贡了以后呢，确实吃完了以后呢，一下就顺畅了。这个慈禧非常高兴，赏。叫什么呢？赏了一个红顶子，于是呢就落下了这么一个话瓣，叫什么呢？说叫3钱萝卜籽儿换来一个红顶子所以说呢，这个萝卜呢，它在药里边，
它的药用价值其实主要用的是它的籽儿。哦，我们这个萝卜本身这个肉呢是吃的，是食物，所以说呢，我们真的在临床的时候拿这萝卜去给它什么清热化痰消食导滞的时候呢，我觉得还是比较少的。哦，还是比较少的。还得用它的用籽儿的籽儿，它那籽儿的作用是比较强的，是吗也是一味中药。是吗？是白萝卜的籽儿吗？咱们说这萝卜呢，其实萝卜有很多很多种。刚才说白萝卜、绿萝卜、变萝卜、红萝卜，不是红，那个就是红色的那个萝卜啊，等等的好多好多种。其实呢，各种的萝卜就跟那梨差不多，各种的这种萝卜呢，它的功效基本差不多。基本差不多。咱们用的那个萝卜籽儿是这白萝卜籽儿。哦，萝卜籽儿是白萝卜籽儿，但是那几种萝卜的功效差不多。但是和萝卜不一样的里边呢，就是那胡萝卜，红色的那胡萝卜，和这萝卜呢也都叫萝卜，但是它们的功效不一样的。那胡萝卜呢是怎么益肝明目的，健脾养胃的，它和这个其他的萝卜不是一个品种。所以呢，咱们这个白萝卜、绿萝卜、那个红的这个都是差不多的，功效差不多的。好，知道了。就是说，如果我们真的想就是药用，它有药用价值，功效更猛一点儿，咱们用这萝卜没用，得用它的籽儿。对，在中药里边就有这么一味中药叫莱菔子。莱菔子叫莱菔子，指的就是萝卜籽儿。萝卜籽儿所以呢，这萝卜呢又叫莱菔。哎，这不错哈，这个讨个好口彩哈。莱菔，我们大家看呢，这个呢就是枇杷果。我想呢，如果说把这盘要端上去的话，我想大家都应该都认得了。所以呢，你把它给打成那个泥了，所以大家不太认得。其实这个味道真的还是挺好的。在那个李时珍的《本草纲目》里边呢，说这个枇杷呢可以和胃降气、清热去暑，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良药佳品。其实呢，从这句话里边我们就可以知道呢，说这枇杷是什么时候吃的？是夏天吃的。但是从药用价值上来说呢，我们用的是什么呢？主要是枇杷的叶，不是这果实，是它的叶。这个肉呢，它本身有润肺止咳、那个止渴这样的作用，但是呢，我们在用药的时候呢，用的是它的叶。我们看呢这一盘这一盘这就是枇杷叶，这个应该是没有什么味道的，没有特殊的味道没有什么味道的。这个枇杷叶呢，实际上呢是用蜜炒过的枇杷叶，不是生的枇杷叶。生的枇杷叶呢，它主要用于呢叫生津止呕的，制的就是这种蜜炒过的这个，它可以呢清热化痰止咳的。当然说这核也是可以用的，核这个枇杷里边的那个核也可以，黑的挺大个儿的。对，挺大个儿，可以给它捣碎了，可以和生姜一起给它那个煮水，给它那个泡着，然后呢最会儿来吃这个，也可以有降气化痰的作用。如果说食疗的办法呢，我们呢就是说呢叫什么盐蒸橙子，但是呢虽然给大家推荐的是这个叫盐蒸橙子，但是我不主张呢在这里面加太多的盐。一般来说呢，在蒸的时候呢，你拿盐水洗一洗，给它泡一泡，整的先别切开，整的洗一洗，泡一泡。然后呢，这样的话，一方面起到杀菌的作用，一方面呢，我想呢，它也有少量的进到这个这个橙子的那皮里边。蒸的时候呢，把它切开了，切开了以后，从那个盐的水里边拿出来，然后直接蒸，就给它切开了，然后一块蒸。蒸的时候呢，要皮和肉在一起一块蒸。吃的时候只吃肉就行了，皮不用吃。皮不用吃。但是我们作为药用的时候呢，我们主要是用皮。在这个皮呢叫滇南本草，专门记载的说这橙子皮，它是怎么着呢？有化痰、定喘、治咳嗽，并且下气消食，它的作用呢，堪比广陈皮。你看，我们再看看那一盘，那一盘是什么呢？陈皮。我想呢，在这儿呢，我们也问问我们的观众，陈皮是哪个水果的皮？叫陈皮。橘子皮。对，这个说的是对的。陈皮虽然说的是陈皮，
但实际上呢，它是橘子皮。它是橘子皮，就是我们那个橘子。所以我说橘子全身都是宝。但是这个陈皮呢，不是我们这个橘子剥下来我切成丝儿就叫陈皮的，是吧？就叫陈皮，那应该叫鲜橘皮，叫鲜橘皮。它的作用和陈皮呢是有差别的。陈皮呢，在这里边呢，实际上讲的是它时间要放一放，放的时间长一点，把这橘子皮剥下来，要晾干了，要放几个月，甚至于1、2年以后，然后再去使，再切成丝儿。这时候呢，它的那个里边的那个成分，这样呢就会聚集的比较多，它用起来比较好。有燥湿化痰止咳这样的作用。所以说呢，这橙子皮比那个作用还要好。还要好。所以呢，这个橙子皮呢，我们呢在蒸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呢放一点水，就是说等于不是煮，而是在里边放上水一块儿蒸，一块儿蒸，然后最后那水也可以喝。那我们相信很多观众朋友还有好多的问题呀，关于饮食的问题呀，关于身体调理的问题，想请教我们的李教授，也可以关注今日头条的健康北京大家说，在直播的环节里呢，向我们的李健教授提出各种各样的问题。